真的要想学的话，可以去看芋头的。我再把他的 AV 号放在我的视频简介下面了。这里我没有买到大的，所以就用小的代替啊，用两张。要是你们也买不到大的话，就在旁边沾一点水在海苔上，就粘在一起了。午餐肉朝下，然后包起来。翻过来就沉了。发挥自己的想象力，随便包点什么。大便当就成了。Barbra Streisand